曾心怡，心怡来接受我的专访。心怡你好。你好。心怡，你当初怎么会想要创阿呜这个品牌？你的起心动念是什么呢？因为我从小就是很喜欢猫咪狗狗，然后就一直有想要从事宠物相关行业的工作，然后只是它在我人生规划中可能是中年的时候，那只是大学的时候因为我有养一只狗狗叫阿弟，所以就把这个计划提前移了。对，所以是为了你的阿弟。对，为了阿弟做了这个品牌。那为什么这个品牌名称叫阿呜？阿呜就是取那个狗狗叫声的那个声音，那他念阿呜，然后写的话是写 AHW、那我也以这个阿弟的形象去设计 logo。 真的、你们 logo 是？我们 logo 在这里，这样子。这样子。对，所以这个是狗狗的耳朵，然后这个是毛，然后这是它的尾巴。对，然后因为阿弟激动的时候毛会炸起来，所以刚好就是这里 H 跟 W 中间这里。哦，是。对。哦，所以这个是这个品牌。对对对。那新一期坦白说，在台湾创一个新的品牌，基本上都不太容易。嗯。对，那你在创阿呜这个品牌的时候，有没有遇到什么样的困难跟挫折？我觉得可能是曝光比较困难，因为就是刚有讲说因为提前的人生的计划，所以其实我现在就是二十几岁，那我的资金跟人脉都还没有说累积到一定的程度，所以对于我在推广上面就是会有一点困难这样子。对呀、对，资金。那这样子资金上有困难的话，你要怎么解决这些问题？我现在就是以去跑，因为我之前一开始想说网络行销，但我想的太美好了，想说网络行销的花费低，但殊不知其实网络行销需要投入大量资金才能做曝光，不然的话网络上面有太多的店家了，人家不一定会搜寻到你的。对，所以我后来就想说那我就去跑市集吧，就是一来可以直面客人看到他们的反应，然后第二就是可以自己去介绍自己的产品。对。是。所以你现在是在哪里跑市集？我现在都是在台中，那比较固定的点是台中火车站，其他地方就比较不固定。但我就是把它当做一个让客人认识阿呜的契机，然后如果他们喜欢就导购到网站去订购。有没有挫折的部分？挫折的部分可能就是客人不认同我的产品的时候。是。对，因为我的用心制作。对，因为我的产品就是都是手工然后原肉去做的，那它的成本就是一定会比就是工厂出来的要再高一点，所以我的价格也就会比其他的再高一点这样子。那有些客人他就会觉得说那为什么都是宠物零食你的就会比较贵呢？对，对啊。那有时候我当然会跟他说我的产品跟阿呜的特点，但并不是每一个饲主都可以接受你的观点这样。对，他们就觉得你这个比较高，然后就会比价。对对对，就觉得感觉比较受挫。对。那心怡，那这样子，你创阿呜这个品牌，这样一路走来，有没有发生让你印象最深刻的事情是什么呢？最深刻的话，其实就是，我的客人都会给我一些不同的反馈，就是可能说产品的使用方法。就不就给猫来吃吗？还有使用的。就是像我的鲑鱼，其实我只是想说猫咪狗狗很好咬，但结果客人就跟我说你这个加水里面很有用，猫咪就爱喝水了耶。我就原来是这样。把鲑鱼加到水里面。对，他就把它捏碎然后丢水里面。捏水然后丢去吃。对，让他们增加进水量。对啊，又或者是像我今年有推出就是一个季节的新品是青鱼的。青鱼。对，那它的味道其实比鲑鱼还要再重一点，然后我就请那个猫咪试吃，结果那个猫咪就是
原本是不护食，它都会在它的主人手掌上面吃东西。结果青鱼的话，它就变成是它一定要叼走，它怕人家跟它抢，所以它就打算去没有人的地方，然后谁也不要靠近我。对，你的青鱼这么受它的欢迎，对，然后把它叼走，对。不要让别人来抢食就对了。对啊，我也是蛮讶异的。嗯，那吸引你们考入这个品牌，它最当初的经营理念跟核心价值是什么？我们的核心价值有三个，第一个就是天然，因为等于算是阿乌这个品牌零食也是为了我家的狗狗阿弟的去创的嘛，那我不希望我家的狗就是有吃到一些化学的添加物，所以我就想说我都要用就是食材的原味去做那个宠物零食。然后第二个就是原肉，那我指的原肉就是都是用整块肉下去做的，就是不用边角料。对呀、啊，因为我们自己去买东西也不希望人家店家给我们的是边角料或者是别人吃剩的，那你就会觉得很感觉很不好。哦，是，对。那边角料这个其实就是我的朋友或者甚至是我妈妈都会讲说，你成本这样子这么高，你真的不考虑一下吗？因为边角料你这样收其实非常的便宜，就没多少钱就一大袋这样子，但是它就是形状不一定，然后也有可能里面会含有碎骨头。哦，对，那我就我其实也有认真想过，但我后来还是觉得过意不去，我就觉得我就是想要做我自己有底气的产品，那如果我真的使用了这个边角料的话，我可能以后面对客人会非常的心虚。所以你觉得不行？对，所以我觉得不行，所以就没有这样做。然后第三个就是人宠共识，就是我想要让人就是提到宠物零食或者是提到阿乌的时候，就是让他们觉得说这个牌子的东西是人也可以吃的，不是说宠物零食就要比人的东西次的这样子。因为现在很多人养宠物，然后大家都是为了宠物可以陪伴家人，那其实他就也是家人了。是，对，那总不会给家人吃次等的东西吧？哦，所以你开发出来的产品其实就是人也是可以吃的。对，人也可以吃，甚至我有一些新客人都是因为吃的我的产品，就是人自己试吃，他觉得好好试吃，吃的好吃。对，他觉得好吃香，然后他就会觉得说认同，那就会购买。嗯，那欣怡，刚好今天你有带一些你们阿乌的产品来啊，那你可以跟。利用这个时间跟大家介绍一下你们阿乌这个品牌的宠物食品跟一般外面的宠物食品最大不一样的特色在哪里？好，我们最大不一样的特色，阿乌的都是手工制作的。这类产品就全部都是我做的，所以我最清楚，对，我最清楚它怎么从原料变成产品。对，那也是因为这样，我就是有自己的自信，就是可以跟他说这个绝对没问题。因为我研发一个产品都是先做好之后，也不是给我家狗试，都是我跟我老公先试过，觉得好吃那就给狗狗看狗狗反应，那就他也觉得好吃，那就会再给那个我们认识的猫狗朋友们去试。对，这样子全部都试过之后，就会开始测保存的期限。那我的我算是手做的宠物零食，但是我可以放到半年。因为我的半年，第一个是因为我是低温烘干的，水分有抽掉，然后第二个是袋子都有特别的选过，像这种都是那个高阻隔水氧的袋子。哦，是。对，所以它会最大限度的保存产品的新鲜。对啊，然后我都是可能说我做好这个产品新品，那我要测试，我就把东西放进去之后就放了半年，放了半年之后再打开，然后我自己吃吃看，他就说没问题，好，再给阿弟吃，阿弟也觉得没问题，好，那就可以卖了。哦，
对，所以你连这个保存期限半年你自己都先试过，对，都先测试过，对对对，袋子都会标好日期，然后等到半年说哎，记得要来开了，然后就打开来看。哦，然后开了之后你吃，你觉得哎没问题，你才觉得哎，对，这个保存期限可以半年。对，我觉得它的就是颜色、外观，然后吃起来的口感跟它的味道，对，觉得 OK 才会。那你们阿乌这个品牌，你们有哪一些系列？我们其实最多的还是鸡肉，像这两个是卖最好的，这个是厚片的鸡肉，那这个是薄片的。哦，有分厚片跟薄片。对，那厚片通常都是狗狗，回头客比较多，那薄片都是猫咪，因为猫咪就没有办法咬那么厚的。哦，是。对，所以薄片其实是就是老顾客祈愿的产品才出来的。老公觉得你保证薄一点。对，老公说可不可以，就是因为他家可能有狗或是猫啊，狗是老犬的话也不太能咬。太厚这样。对，那他就说，但是你们家的产品很香，他又很想吃，但是他咬不动。你可不可以有一个比较薄的？所以我就说好，那我就弄比较薄的。哦，是，对对对，鸡肉片是你们最受欢迎的，对，最受欢迎的。然后也有像这个是牛肉，嗯，对，牛肉呢，牛肉的话是用台湾牛去做的，然后其实也一整块是来那么大块，然后又把它切片之后，然后它就缩水，对，然后就变成这样子。然后也有对，也有这个是鲑鱼。那我们鲑鱼是从 去皮去骨开始的，那像这个鲑鱼的话，我们都是选择后半段就油脂比较少的部分，然后做完处理之后才进去烘。那也有另外一种是青鱼，是季节限定的，那个话我们就是处理会更麻烦，因为我们是就是青鱼整只回来之后要先把肉剔下来，然后呢剔完之后要拔刺。你还自己拔刺？对，因为它都有一些小小的刺在那个中间，你要检查个几遍，然后把它全部都处理掉。是，对，然后那个啊，对，在拔刺之前还要先把肚子刷一刷，鱼的肚子刷，不然的话它会有那个太重的腥味。嗯，对对对，是。所以你们也有鱼的产品，也有鸡肉的产品，对，也有牛肉，对，然后也有松类。松类是有鸡肉跟鲑鱼的，鸡肉松跟鲑鱼松，对，鸡肉松跟鲑鱼松。那我们这种也都是整块肉下去做的，也不是说用碎肉去做的。我都是整块肉，然后自己回去，然后把它绞成绞肉，哦，是，之后才下去炒，炒完之后再去低温烘干，低温烘干，对。那心仪，那你们阿乌这个品牌，它未来有没有一个比较近期的跟未来中长期的一个规划？我们近期的话就是在台中就是持续的参加市集，然后增加曝光，让台中的客人就是强化对阿乌的印象。对，然后中期的话就是想要每年参加就北中南的宠物展。因为我们觉得宠物展是曝光比较快的方式，是，对。那长期的话，就是想要进入连锁品牌宠物用品的实体通路，这样。哦，就进到实体通路这样。对，因为有客人跟我反映说，他还是想要更快速方便的取到我们的产品，然后就问我们说，那你们可不可以去谈谈实体的通路？嗯、是。对呀、啊。那如果说今天有人呢、啊、想对宠物这个宠物食品这个行业有兴趣，他也想创业的话，你会给他什么样的建议呢？我觉得应该最重要的还是资金，因为它可以让你快速一点的曝光，就是少走一点，就是因为我现在等于是说用时间去换那个曝光的程度这样子，所以如果有资金的话比较好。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就是想说如果有伙伴的话会比较好，因为像我现在都是自己一个人来嘛，那但是
像举个例子好了，我自己一个人来，那我假日去市集，我只能跑一个点。那如果我有伙伴的话，我就可以去另一个地方。哦，就有两个点。对，就有两个点，一次曝光比较快。哦、对，而且做 有一个帮手做，对，可以做比较多。对，或者是在讨论事情的时候、哦，因为一个人想事情就是会有一个既定的那个想法，哦、那可能别人有不一样的想法，对啊。所以你觉得，当然第一个创业之前，资金一定要准备好。对。然后你觉得，哎，其实有 partner 也不错。对对对。找到对的人。对啊。一起创业。跟你有一起有相同目标的人。哦、对。是。今天很高兴邀请到风谷企业有限公司阿布这个品牌的负责人曾心怡来接受我们专访，谢谢经营的分享。谢谢。谢谢。